事实上 ，F-22 呢是美国他们认为说是应该算全世界公认了，应该算全世界最先进的武器，还说它进步的时间比别人多了好几，可能十年以上。不过事实上，这次炸弹的媒体揪出来，他说，也就是因为你太厉害了。中国已经把你模仿了差不多，差不多嘞。其实啊，就是说那个大陆的这个航空工业对 F-22 的外形啊，当然其实也已经有兴趣很久了。但是我觉得这次这个东西啊，如果你拍到 F-22 全尺寸模型的话，我个人相信，第一，如果是大陆的那个航空工业做，那应该是已经该做完的东西已经做完了，才会丢到外面给你看到。哦、要不然的话，他一定会藏到厂房里面嘛。你说我偷学你，我怎么让你知道呢？对啊，厂房里面人到我已经看不到，我看你能怎么样了、啊？而且这边其实当然要讲到另外一个故事啊，也就是1999年那时候发生的一件。就是联军空袭这个塞尔维亚，就是空袭前南斯拉夫嘛，因为南斯拉夫那时候其实也是因为分裂成好几个国家，彼此间因为种族关系杀来杀去、嗯，所以那个时候美军他们那时候为了要遏制啊，就是南联邦啊，他们在那个区域里面啊使用空军的力量，然后那个甚至使用地面部队去残杀啊那种非我族类，所以那时候他们发动一个作业那个任务叫联军空袭，就是当时北约的空军，然后跟美国的海军跟空军呢对那个当时的塞尔维亚。就是南联邦空军啊，进行一个各种包括空中的这个空军基地，然后地面的这个战甲车，然后一个全面的一个精准的一个攻击。那个时候其实曾经发生过一件事，在那一年的三月底，1999年的三月底，美军有一架 F-22战机啊。不，跟着 F-117 战机，对不起 ，F-117 战机啊，在那个塞尔维亚那个南斯拉夫首、那个首贝尔格勒被击落了。哇塞，你不是讲说 F-117 这个飞机是隐形飞机吗？怎么可能会被击落嘞？因为啊，其实我们知道 F-117 这个飞机它已经发展了非常久，它大概其实在1970年代就发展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大家现在看这个飞机，你觉得它像飞机吗？它比较像那种什么超时空要塞或什么什么，像一台轰鱼，对，很像轰鱼，然后比较感觉比较像是一个科幻的东西，它的科幻的那个味道很重。但是啊，我跟你讲，设计飞机啊，有一个很有名的叫达梭，就是那个法国生产幻象2000那个公司的那个老板达梭，达梭儿子小达梭讲过一句非常有名的至理名言啊，是什么呢？一个飞机啊，你要看着它，觉得它很漂亮，线条优美，然后是一架漂亮的飞机，那我可以告诉你，它就一定是一架好飞机，性能一定好。如果你看这架飞机怪模怪样，然后长得这个其貌不扬，对不对？我可以告诉你，这飞机一定不好飞。F-17 还真的，你看它那个怪模怪样，这个飞机还真的不好飞。它有棱有角的哦。对，有棱有角。你说好的飞机怎么可能会有棱有角呢？原因就是因为它这个飞机啊，当时在问世的时候呢，它本身啊，当时美国对于这种所谓的逆中外形的计算呢、啊，还只能进行一个所谓的二 D。也就 two dimension， 也就是一个平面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计算，所以你会发现它飞机的外形上面全部都是这种平面的这种板子啊，平面的这种外形，然后去拼凑出来的，有点像是这种各种那种隔板钉一钉打一打这样弄起来，对不对？你看这是早期的嘛，对，所以后来呢，美国在设计啊，也就是 F-22 跟 F-23 啊，跟美国那个竞标美国的下一代先进战机计划，一共有两种 YF-22 跟 YF-23 的时候，那时候美国的这个技术已经突破了，从 two dimension 升级到 three dimension， 也就是它能够从原本平面化成一个立体，所以你可以看到 F-22 它的这个外形，就跟那个现在的飞机很像，是一个圆圆的，然后有各种的这种曲度啊，然后等等，你看，甚至于这样从那个美军的这个空军基地起飞，这个飞机你就觉得它是一个非常流畅，它整个外面的这个线条可以说非常的这个优美的一个飞机啊，所以那自然它的飞行性能自然不在话下了。所以你认为这是加拿大的媒体拍到说他们拍到这个一模一样的 F-22在中国这边被模仿？是乱报的，不是，我们刚刚讲 F-17 这个东西，其实啊，它当时就是说被击落以后，后来那个我们会发现，它其实当年那架 F-17 的残骸啊，对不对？大概现在留在南斯拉夫啊，就是留在塞尔维亚展出的部分，大概不到当时真飞机的五分之一啊，也就是有飞机有很多部分都该有的都不见了啊，甚至于连发动机啊什么该有的那些都被偷走，是吧？可能是被当时的南斯拉夫啊这个拿去高价出售，对这些隐形飞机 有兴趣的国家，当然可能以当然俄罗斯。还有中国大陆，当然都有可能会买，因为其实说真的，要是当时你有门道啊，你那个我们的中科院有门道，我跟你保证，我们的中科院也去买。